单亲妈妈刚回家，就震惊地发现家里竟闯进来一个奇怪的男人，而不等她质问对方想干嘛，男人就焦急地关上了她家里所有的门窗。莎拉被吓坏了，但她的第一反应还是赶紧把孩子们关进房间，随即鼓起勇气去面对这个突然闯入的男人。男人倚在窗边，拉开窗帘的缝隙向外窥视，显然他是在躲什么人。他根本没把一旁惊慌失措的莎拉放在眼里，而是自顾自地在莎拉的家里转了一圈，然后没多久便离开了。莎拉还没反应过来到底是什么情况，原本以为危机已经解除，却不想等到晚上，这个男人又折返了回来，并恐吓莎拉打开家门。莎拉不敢惹怒男人，只好按照他说的照做。好在男人并没有伤害她，而是第一时间冲进了浴室里，并从浴缸上的柜子里翻出了一个袋子，里面装满了一包包的白色粉末。原来这个男人就是当地的地头蛇毒贩铁托，他白天开车故意撞上了另一伙毒贩的车，并趁着对方受伤的间隙偷走了他们的毒品，填充自己的货源。莎拉一眼就认出了这些白色粉末是毒品，她的丈夫不久前才莫名其妙死亡，2个孩子不能再失去自己，因此莎拉恳求男人带着这包毒品离开，她不想被卷进这些事情里。可铁托显然没打算让莎拉好过，他现在被对家盯上了，如果还出现在以前的窝点，一定会被发现。这些人正在四处寻找自己，但他们绝对想不到自己会藏在一个普通的单亲妈妈家里。铁托盯上了无依无靠的莎拉，准备在她家里先躲一阵，还承诺会分一些提成给她。莎拉固然缺钱，可也分得清什么钱能拿，什么钱不能拿。她表示自己不需要这些钱，只想铁托从家里离开，但她显然是高估了一个毒贩的道德和耐心。That's the way it's gonna be, right? Nice getting you on your two-week fucking post. 为了孩子的安全，莎拉只好答应暂时让铁托住到家里。之后的几天，铁托每天都会在2个孩子睡着以后准时出现，甚至从便利店偷了一些糖果带给孩子。可莎拉还是始终对他保持警惕。不过铁托作为当地的地头蛇，想必消息是很灵通的，于是莎拉借着这个机会跟他打听起了自己丈夫的死因。听到莎拉丈夫的名字，铁托表示这个人他有点印象，好像是上过报纸，而且也是个毒贩，跟最近追踪他的对家米勒好像还有点交集。莎拉很清楚丈夫的为人，不相信他会贩毒，更何况他大部分时间都在带儿子。铁托对此倒是见怪不怪，说他就是拿小孩当掩护，这种事自己见过太多了。莎拉不容许有人这样诋毁自己的丈夫，情绪一时间有些激动，她似乎忘记了眼前的人就是毒贩。突然外露的情绪直接激怒了铁托。 A fucking drug dealer? How fucking dare you, a fucking drug dealer? I'm sorry. Have a bit of fucking respect for him. 这下还想从铁托这里打探线索，估计就难了。铁托离开以后，莎拉无奈地去收拾他留下的空酒瓶，余光瞥到了跟丈夫的合影，合影中的他笑得如此灿烂，只可惜这样的日子再也回不去了。她来到孩子的卧室门口，看着酣睡中的2个孩子，心里才稍微得到了一丝慰藉。次日清晨，莎拉又带着2个孩子来超市购物，她想通了，既然铁托给了钱，那他就拿来改善生活，总不能让铁托白住。更何况现在的情况，若是被警方发现了，按照当地警察吃干饭的尿性，自己也绝对没有好果子吃，还不如现在把钱花掉。回到家以后，莎拉给一家人做了意大利面，还给自己买了一瓶红酒。这酒精还真是好东西，喝了之后脑袋昏昏沉沉的，似乎可以忘却所有的痛苦。莎拉就这么在沙发上昏睡了过去。等她再次醒来的时候，胃里一阵翻涌，她跑到厕所吐掉了红酒，缓过来后眼神不自觉地看向了浴缸处的柜子。她打开柜子，拿出铁托藏在里面的毒品，并打开包装袋，小心翼翼地用手指沾了一些。她知道只要吸入一点点粉末，自己就能体会飘飘欲仙的感觉，什么烦恼都能忘却了。女儿的呼唤让她瞬间清醒，意识到自己刚刚差点酿成大错。她慌慌张张地将毒品收了起来，可莎拉没有注意到浴缸上的柜子留了一条缝隙，就是这小小的一条缝隙，让不明所以的儿子钻了空子。等莎拉发现的时候，儿子的嘴边已经沾满了白色粉末。莎拉吓坏了，她赶紧抱着儿子来到浴室里冲洗，把毒品从他的嗓子里抠出来。好在儿子没有大碍，但等会铁托来了，恐怕要掀起一场暴风雨。莎拉正担心着要怎么跟铁托解释，门外就准时传来了敲门声。莎拉没敢起身去开门，于是铁托直接砸碎了门玻璃。莎拉赶紧嘱咐2个孩子，不管发生什么都不要出房间。铁托已经看见了被弄得满地都是的白粉，莎拉在一旁颤颤巍巍地表示自己一定会按照这些毒品的价值赔钱，只求铁托可以放过自己年幼无知的孩子。
铁托掐住莎拉的脖子，直接把她逼到了卧室的床上。原来铁托早就对莎拉觊觎已久，只是不愿给自己安上强奸犯的罪名。他逼迫莎拉承认是自愿发生关系的。莎拉为了保护孩子，只好按照铁托说的照做。就在铁托放松警惕的时候，莎拉抄起一旁的玩具，狠狠地扎进了铁托的眼睛。铁托这下彻底被激怒了，他将莎拉抵到了窗边。好在关键时刻，他在梳妆台上摸到了一把刀，莎拉毫不犹豫，一刀接着一刀扎进了铁托的腹部。看到铁托浑身是血的倒在地上，莎拉才意识到自己杀人了。刚才这一番动静实在是闹得太大，孩子们也担心妈妈出事，便来到了门口敲门。莎拉赶紧安抚女儿的情绪，并让儿子带着女儿去客厅看电视。她回到卧室内，看着铁托的尸体发呆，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她试图用地毯把尸体包起来，可地毯太窄，尸体又太重，她自己根本无法完成，甚至血迹已经渗透到了地毯下面。而就在这时 Yeah, who is it? Please. This is Collins, isn't it? Yes? You open the door, Mrs. Collins. We've had reports of a disturbance. 铁托的尸体还放在卧室里没有处理。看见警察的到来，莎拉的心更是提到了嗓子眼。警察显然没想真心调查什么骚乱，不过是想找个借口骚扰年轻漂亮的单身母亲，甚至当着2个孩子的面对莎拉出言不逊。 You like being knocked about, huh? Get out. Get out of my house. Get out of my house right now. We're going. 见莎拉这个反应，警察也识趣地离开了。不过他们注意到了餐厅桌子上的红酒以及莎拉家破损的玻璃，并表示会把这个情况上报。为了妥善处理铁托的尸体，莎拉一大早就把孩子们送到了外婆家。她谎称今天要去做临时工，没法看孩子，承诺明天一早一定会来接孩子回家。与此同时，米勒一行人找到了铁托的窝点，并在这里找到了2名铁托的小弟。小弟们看到米勒，差点吓到晕厥。他们说，铁托昨晚出去以后便再也没回来过。至于他现在去了哪里，以及藏的毒品又在哪里，他们是真的不知道。米勒也看出来了，2个小弟是真的一头雾水，但还是用锤子打断了他们的大腿泄气。另一边，莎拉来到了一家五金店，购买了斧头和锯子。回到家后，她把整个凶案现场都铺上了透明的塑料布，然后戴上手套准备分尸。可这毕竟是一具人类的尸体，又不是杀鸡杀鸭。莎拉深呼吸了好几次，才终于下定决心开始分尸。她拿起锯子，颤抖着落在了铁托的手肘处，心一横，开始切割。仅仅只是锯下了半条手臂，莎拉就止不住的流泪呕吐。万事开头难，缓过神来之后，莎拉直接把锯子换成了斧头。这次分尸的速度就要快多了。她拼命地砸着铁托的尸体，血水飞溅在她漂亮的脸上，哪里还看得出平日里那副柔弱的样子。她疯了一般的抡起斧头，像是在发泄自己的痛苦与委屈。终于把尸体全部分割完毕后，莎拉用黑色的塑料袋把尸块分批打包了起来。随后她将卧室内的塑料布裹起来，彻头彻尾地打扫了一遍房间，去浴室冲洗掉了身上的血污，并把尸块分别抛弃在不同的垃圾站。这下她的心里才稍微安定一些。次日天一亮，莎拉就去外婆家把孩子接了回来，并带儿子去心理医生那儿复诊。原来当时丈夫死亡时，儿子正好在一旁目睹了一切。事后他便无法再开口说话。医生说他现在之所以失声，是因为大脑启动了保护机制，认为儿子没有能力面对自己要说出的一切。而现在让莎拉头疼的，除了儿子的病以外，是女儿竟然不知何时记下了铁托的名字。 Lucy, please stop. 正是女儿随口一喊，就给他们惹来了更大的麻烦。因为刚才女儿说话的时候，正巧被路过的米勒听见了。米勒一路驱车跟踪莎拉，发现莎拉住的地方就在自己上次被铁托撞车的附近。于是他立刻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兄弟们，并让他们不要打草惊蛇。回到家后，社区服务中心的人突然找上了门，来询问莎拉案发当晚到底发生了什么。显然是警方跟他们联系过了。莎拉知道这个时候继续撒谎只会漏洞百出，因此她真假参半地告诉社区人员，那晚有一个男人闯入了家里，想要猥亵自己。混乱中自己戳瞎了男人的眼睛，然后男人就落荒而逃了。至于跑到了哪里，她并不知道，因为当时她更需要保护孩子们的安全。而为什么没有求助警方，想必大家都心知肚明，当地的警方不过是个摆设，根本不会解决实际问题。这个说法非常合理，社区人员没有过多追问，记录下莎拉的话之后便离开了。第二天早上，莎拉正准备带着孩子出门，就注意到了不远处奇怪的车辆。她意识到可能是被其他毒贩盯上了，于是立刻带着孩子准备从后门撤走，却不想家附近早已被米勒的人包围。就在这时，一辆清洁车正好路过，
儿子突然跑上前拦住了清洁车，里面的清洁工也注意到了事情不对，立刻下车帮莎拉一家拦住了米勒，并让他们趁机逃跑。而刚才在看见米勒的一瞬间，儿子露出了激动的反应，莎拉立刻便反应过来，米勒就是杀死丈夫的真凶。她先带着孩子们跑到外婆家避风头，怎料等到了晚上，米勒还是找上了门。莎拉意识到这件事必须有个了结，便说会在1小时内告诉她铁托的下落，前提是她不能伤害自己的家人，现在必须老老实实的回去等着。米勒觉得莎拉闹不出什么事情，便没有放在心上。回到家后，莎拉发现家里早就被米勒的人翻得一片狼藉。她来到卫生间内，看着镜中自己苍白的面孔，拿起了洗漱台上的口红，细细地将唇形描摹了一遍。她决定进行反击，绝对不能再让任何人伤害她的亲人。莎拉按照约定前往米勒所在的酒吧，在经过搜身检查之后，才穿过层层的地下室，来到米勒的藏身处。见莎拉是一个人来的，米勒询问她铁托在哪里，莎拉只是指了指旁边的手提包，让对方打开看看。手提包内装着的正是铁托的头颅，所有人都震惊了。随后莎拉迅速从铁托的脑袋里掏出一把枪，质问米勒是否还记得自己的丈夫。即便已经亲眼验证了莎拉分尸了铁托，这伙人还是没把面前这个瘦小的女人放在眼里。他们料定莎拉不敢开枪，便大着胆子走上前，却不想莎拉直接扣动扳机，打死了几个小弟。随后他把枪口对准米勒的脑袋，再次逼问丈夫的死因。米勒似乎还没意识到自己死到临头了，竟还嘚瑟地说，莎拉的丈夫之所以会死，都是因为多管闲事，他当时只是想找人要债，方式粗鲁了一些罢了，却不想莎拉的丈夫是个老好人，想帮忙，这才给自己引来了祸水，怎么能怪他呢？米勒一边挑衅莎拉，一边摸到了地上的手枪，奈何莎拉的反应速度比他更快，一枪打中了他的要害。 Tried to play good Samaritan, didn't he? Police are like anybody else. Believe what they want to believe. 随后，莎拉抄起一把锤子，毫不留情地将害死了自己丈夫的人敲死。临走前，她还不忘拿走酒吧的监控录像带。由于死者全是毒贩，再加上当地警方本就无能，这起案件最终以黑帮仇杀定案，再也没有人来骚扰莎拉和孩子们的生活了。即便面对超市导购的性骚扰，莎拉也不再隐忍，选择直接回怼。Probably gonna need this at the till. What's your game? You're gonna pay for this. Otherwise, I'm gonna walk right over to the office and talk to your floor manager and tell him that you flashed your cock at my children. 经历了这么多事情以后，莎拉终于意识到，只有自己变得强大，才能守护好心爱之人。